你飞起，我去等你了哈。又悄悄咪咪的跟哪个聊天嘛，还背着我儿娃聊。那哪个嘛，还不是黑娃儿啦？哪个是黑娃儿，那白娃儿，我多黑啊！哦哟，黑娃儿改成白娃儿了啦！你来找你脾气咋子的？走，三儿我去钓鱼。来，月月干你包。月月，那是你黑白娃儿干的，你要不要拿包吃熟？那白娃儿我还没吃熟。吃手咋子吃了？要你还要吃熟啊？那眼儿。你还要你干的包啊？你看我腰好乖哦。你先包到月月来哈，我就跟我燕儿打招呼。耶，你硬起来了哦。你到哪里脚？你眼儿在对的。好的，黑娃儿来的，我叫他钓下鱼哈。你钓得的鱼不？上次钓了半天，餐子都没钓到一条。我出去水儿好的，每次人家找我不出去多不安逸哦。哪次来找你没出去嘛？那不是晚上家我出去再回来啊。再来点蔓越莓，准备一坨黄油，倒点糖粉进去，2个鸡蛋液分3次倒进去。烤热之后分成2份，我要做2个口味的。加入面粉2个都要加，再加点奶粉，倒点可可粉，烤转蔓越莓，把它搅匀到蛮干粉粉那个样子就可以了。过个鱼篓，敲到保鲜膜给滚成那种长条状，保鲜膜封起，搁到冰箱头冻哈儿的。啥子老院子上都长草刺了哟？耶，你看这些桃子嘛像妹子哦。那些草刺儿，妹子长那样子，你和我动不起呀？差不多冻起来了，走，下去让它切切。保鲜膜弄撕开，哈点切成片片儿，稍微切薄丁点儿的。二娃，你说哪煎恁久，钓得到鱼不哟？我看悬那2个都是3分热度，大的鱼钓不起来，这种鱼钓得起来噻。哈2个在头头等着来。要是他没钓到鱼的话，我就洗手了。要的呀，我想把这盘拿去烤。拿那个油脂的摆起烤。把它拿过去烤起。等会儿嘞，这个还有2盘鸭拿去烤。150度，烤19分钟。不得糊噻。不得，该是炒下来了，看它钓得到不？不钓了，这水都干完了，咋子钓嘛？走嘛，这回家好热哦。要得嘛，走回家，屋头有没蟹膏的嘛，吃个蟹膏。是那天做的。要得呀，走。哎，你要回来了？鱼啊，空壳了啊，还等吃饭喽？食堂头全部长起草刺儿。不钓完我回家。你不吃雪糕啊？要吃再回去噻。要的嘛。哪里还有雪糕嘛？老子吃完了。我做了饼干的，我看看烤好没有？你可以回去了。我走哈，你别拦着我哟。你不要走嘛，你快跑行不行？黑娃儿，冻得起噻，晚上。动了起来，动了起来。哎，好香啊，这个还可以哦。快点来吃哦，早点烤好了这个。二娃，那2个跟网又约好出去搓一顿的哦。那你出去耍，我不出去耍。来，上来看这个蔓越莓饼干，这是感觉到糊啊呀，烫不烫？咋子样嘛？要等它冷了才是脆的，现在应该是粉粉那种感觉。现在都感觉有点脆，但是好像有点糊，是不是？你是看豆腐还是吃豆腐？人家里面是饼干那个蔓越莓，闻都有股味道。那这盘要给你吃的，不烫了了，冷了哈儿的。我就跟黑娃儿装这儿。那走就走啊，你给他装啥子啊？那跟我吃。佩奇晚上约好了的嘛，喊佩奇跟他带点去，还是要拿人家上卡嘛。你给他少装些，我好把他给起。我原我给起我都不要拉给起。